家人们，又到饭点了，小肘子玉米面条，这吃那个瘦的吃没的？吃瘦的吧。吃瘦的 ，OK， 这个，哎，这么好吃都真是给我了啊！还好，别人没给你机会啊！我的天，这封面一弄，那个封面哦，哎呀，我来一口肉就行了，来，好嘞。哎呀，没有谢谢这个。肉筋，这是羊汤面里面啊，用的羊汤玉米面，那个吸满了羊汤的味道，绝了啊！哎呀，太棒了！够了吧？够了说的啊！太长了呀！哎，弄上了，别洗吧。好嘞，正宗的东北玉米面条，乖乖，没别吃啊，继续，没再洗我，来，开始。没你装下回来。别我也少啊！啊，抓！家人们，给我师傅点点关注吧，谢谢你们。这粗粮面啊，粗粮细做，适合减脂塑形人士啊，可以做代餐啊。龙须菜，俗称海底的燕窝呢，这个菜啊，用水一泡就好了。你看非常棒，这么一大盘，2块5的成本啊，来，这回这海中的燕窝啊，口感非常好。咱们啊，咱们只需要9块9，给家人发4包，每包是半斤，这是半斤的胖这么大嘴啊，这么一份才2块多钱，也就是在市场上买那个跑车了，自己做干净卫生啊，放来算一半，嘎嘎的，你吃去吧，一吃一个不吱声。这样，龙须菜啊，也叫海底燕窝，还有满满叫来买。家人们，又到点了，今天带我这个徒弟吃那个红烧肉啊，他喜欢吃红肉，安排啊，等一半吧，那就简单吧。哎，来了，你干一半，不然咱们吃。哇，天哪，肉的计划讲究啊，来，点个大肠吧，等个肠。好，谢谢师傅。家人们，给我点点关注，谢谢。哎，咱们先来口灵魂的吃法啊，对看，哦，我的天哪，乖乖。肉的一句话，好呀，来这灵魂就是。软硬鲜香，肉骨精华，太棒了！慢慢吃，不一样。家人们，又点饭点了，今天带这个帅气的小粉丝们，咱们来个肘子、鸡蛋、玉米、豆角炖粉条、软炖，来，但是挺好吃啊。喜欢吃肘子皮，喜欢吃那个肉，吃不肘子皮，4个可以吧？看你们喜欢吃肥是吧？没什么，我吃肘子皮，给你吃1吃。好的，哎呀，都给你们，干嘛？行，一会儿这边来了，小吃来，来，一人两个鸡蛋，好嘞。今天的瘦的给你啊，不给你啊，玉米是吧？好，来一个吧。来个玉米，来咱们家豆角炖粉条，看没有？咱们家粉条见没啊？正宗的红薯粉条，加1杯吃的啊。看粉丝和拿个盆，来吧！哎呀，好多啊！好，来，先收粉条。大了以后，下期过来看我，你们吃饱吃好，少吃点。来，这回家。
哎呀，真香！哇，真香啊！哇！真香！这个玉米都吸满了肘汤的味道啊！哇！哎呀，有点烫，先吃个粉条吧还是？是的。这个。这个表情好吃还是不好吃啊？好吃。看你啊！我们粉条都我都有两块这个粉条，粉条费这么这个私人留家呢，满处爬我的粉条，满处爬。这家粉条好吃。这粉条就是。正宗的红薯粉要加一根石头啊！筋道口弹，内部微断。这还有呢。好了，全完了。来搞买货。大锅骨啊！别跑了，你看上镜了，别跑。哇，这粉条又香。盘太强了，粉条满处爬。哎呀，我有美食不可不发，我有粉条不可放弃，家长，太好吃了。要挑战3分钟一个羊头啊！咱们看能不能吃完啊？准备好了吗？我计时开始啊！预备，开始。不是你吃完也没事啊，尽力就行啊。他说长这么大第一次吃羊头啊，咱们看能不能3分钟完成任务。好吃吗？待会儿好吃。好吃。你可以先把它嘴掰开，量一下，对，我教你怎么吃。舌头呢？哎，对，先吃这个舌头，里面有骨头啊，注意啊。40秒过程。好吃。这是一个刚开始做美食主播的啊，就是才刚开始，肯定吃不那么快啊。下次咱们别打开，我支持你啊，谁都有第一次什么啊，要学着努力啊。如果不服啊，自己投稿来到直播间，我来给你安排羊头，你看你多少人吃完啊？给人家人理解啊。再说了，吃完也没事啊。刷一个吃完，就是时间问题。现在已经过了2分40秒了，你不开镜头，看你镜头你就跑了。对，这个10分会1天13顿啊，不着急，不着急啊。3分16秒。加油，家人们啊，支持一下啊！然后他比较努力的人啊，咱们给他打个加油。啊，也不容易，家人啊！欢迎啊，欢迎那个家人们来到这边挑战啊！大家提前跟我说，我先啊，就说时间。感谢所有大家家人们啊！4分16秒啊！
多少斤啊？50多时间了，3分钟吃完，调到50分钟，今年晚上没事。好，下面一小黄瓜，点一起啊，可以吃黄瓜，哎，往前头放两个，哎，好，第一，上，爽脆小黄瓜，下法人心。正在学习的人不着急，正在学习啊。不管是谁第一次成为都能够快啊，咱们给大家一个过程啊，是一个过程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麻辣豆角，来，这得秘制麻辣汁，天哪，太多了啊！喜欢吃带骨头的，喜欢吃不带骨头的？是带骨头的。带骨头的，来，正好给你俩行不行？我一个就够。一个就够了，来盘弄着，出结果啊！谢谢师傅。好。加麦多注点关注，谢谢。好，我的天哪，可带劲啊！不客气啊！没脱干净，来，拿着，这条就把。哇！都不用嚼，入口即化。哇，真带劲啊！好吃吧？非常。慢慢点，饭太小，就全一个一两就行。咱们这样。火鸡面。无辣不怕啊！再见。有手了，多手到了，洗过手的。因为戴口罩，手比较滑，抓不住。好了，这个是真好吃。5毛钱兄弟，很大盘，看个特别啊！这个没有人听过，我也省10块钱。哎，别爽。非常入味，非常入味。9块9给你发8包啊！是不是？这是半包的量，才5毛钱成本啊！哎呀！在这，你来一根还小，来，你往上，哎，别弄了，第二遍，你没拿啊，再来，你多点。OK，是吧？啊，这个有味儿。老香了，你懂吗？是吧？有点热。就这个味儿。这味儿挺厉害。
就有些，还挺香，挺香的。天哪！还热，还得还吃。这个灵魂啊，有没有喜欢这肘子皮的？这里头，来咱们肉盖。大家买又得发现了，黑猪肉，这是那个腊肉里面腊肉啊，把皮丢了，皮太硬，很有毛，这个也好吃啊。哇，喝着喝着的风味不错啊，烟熏味非常浓郁。哎呀，这得意的口水，你看见没啊？正宗的红焖粉条加一杯水啊。韭菜鸡蛋腊肉炒粉条，哇，我呀，来封面吧，好，可以，来吧，拿了，给你看看，天，我的天啊，再来点，我是无辣不欢啊，我的天，这一个得将近2斤啊，一个将近2斤啊，哎。好吃是好吃，怎么感觉没那么熟啊？再煮一下啊，再煮一下。大家们又得放点了，肘块、土豆炖宽粉，这个来封面，我搁往前调啊。来，咱俩一人半，来这个炸一下。来，脱骨一口蹄儿，来，哎呦，老大了这下。
哇，慢慢转转呗。再来一个，把骨头去掉，没有吧？来，第二口啊。哇！你看这口，来。哇，生蚝刺身，来，给你来一个。哎呀，我绝对不敢吃，让尝一下啊，那也不成剩啊。来，我已经蘸完那个芥末了啊。柠檬，西瓜它的那个鲜度对吧？必须放柠檬啊，有的没有灵魂。生蚝刺身。又有点感觉，我的天哪！一个个鲜啊！看，肥不肥们？能打到肥了啊！大肥猴，你看这边有没有正肥？哎，喜欢吃这边啊，记得投小价。上锅上锅！我就这感觉啊，泪如雨下。我最近大火了，哎呀，给我喝太多了，辣死我了。鸡块，然后配点黄瓜，来，喜欢看的。肥肠鸡块啊，肥肠鸡块，鸡块比较辣吧，没事，但是入味啊，黄瓜。肥肠黄瓜炖鸡块，这我们山东美食看到啊，山东硬菜。好，这再见啊，正宗的红薯粉条见没有？家里可以吃的，看着有食欲啊。来吧，多吃啊，家人们给我视频的关注，谢谢。好，来，先来肥肠啊。切饼子啊，来，先来粉条，先来鱼，多来点呗。多来点，好，好的，先来点粉条吧，这家粉条好吃，正宗的红薯粉条啊，肉，这是饼啊，三等鱼切饼啊，这是在地啊，这咱们那个东北那块的名菜。哎呀，大肉，一人一半，哎呀，太多了。你吃一个，你吃一个吧。给我一个吧。张哥说。干。好，谢谢师傅，家人们给我师傅点点红心，点点关注呗，谢谢你们啊。来，第一口，粉丝先吃啊。我的妈！好吃。这粉条起码有鱼汤的味道，非常入味啊！
就得这个这个，你小。你还有鸡碎骨啊？哎，太好吃了，汤都不舍得浪费。哎，给他们吃那个红烧肉炖豆角啊！来，大家一人拜佛，哎呀，太香了，香！今天拜分一半。哎呀，是不是太大碗了？我都点了。咱放一个啊！哎呀，哇，太有食欲了！我的天哪，看着有谁干了的？今天拜分一半啊！这个10公分，1天13位啊！谢谢师傅，谢谢。哇，这1块6C嘛，差不多，剩的话就剩5斤了。你说像老太太，像老奶奶。哇，太大户了吧？红烧肉扁豆炖什么？这什么？这什么？都特别羊子蛋、驴粪球，驴粪球。简单的分一半。五花肉炖扁豆，红烧肉炖扁豆。好，够了，师傅，够了，够了。谢谢师傅，家人们给我收，给点关注，给点小红心吧，谢谢你们啊！好的，我的天哪，这扁豆吸满了那个红烧肉汤汁的味道，绝了啊！来，红烧肉啊！我天哪，吃了我好久了。有没有家人吃这个呢？后面拿回来啊。这球就香。哎呀，对，这是红烧肉对我的味道绝了。好。来，我打开，哎呀，师好了吧？傅，吃吧，看速度啊，先看速度。多大？弄来。第一步啊，第一步先喝汤啊，这个东西，汤才是灵魂啊！看，我的天哪！还得加咸的，真香了。5香口味的，马上我2种啊！哎呀，好的乖乖，真香，一口入魂啊！哎呀，给它搁上，太麻烦了，不好包。怎么样？你看一下这个啊，这叫活珠子啊，俗称钢板蛋。南京不怎么的美食啊！来，啥呢？吃挺快啊！很好吃嘛，真香。还是吃多啊！我别说了，吃饭我真的非常的。靠凭实力吃饭。谢谢啊！不票。好的，别浪费了。但是说，好多人问，只要我这给你200块钱，你看我这怎么说啊？说实话，我能把它吃破产。来，大哥，准备了啊！太爽了啊！哎呀呀，老香了！这个已经加热锅了，看到没有？一个蛋就跟鸡的一样，它是孵化13个小时啊，看到没有？这种啊，但是没有扯成的啊。羽毛蛋还有内，这里面没有毛。就喜欢这一口汤。
这我觉得下一声吗？啊，咱们下一下。下一喝水吃。喝了。哎，真香。哎呀妈，真香！好吧，10点啊。